哇，六哥说3天就可以上水，兄弟们，你们觉得靠谱吗？哎，六嫂，六哥呢？谁懂他？一大早东摸西摸的，在那里呢。哎，六哥在搞什么？正式工具，准备整那超高负压缸，3天上水哦，得不得的？必须得，真的说得就得。咱们现在做一下准备工作先。耶，六哥，你胶不是打好了，等下怎么还要胶呢？昨天我看评论区那里兄弟说，姚师傅把那个孔搞裂了一点，要把那个钻开，重新补回来，要不然越开越大。好在兄弟们细心，要不然这缸真得切半截出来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就是叫你切半截出来啊。所以说咱们一定要听劝，多听取兄弟们的意见，可以避免少点翻车。搞好它，今天呢，兄弟们。你说你不是广西老六啊？广西折腾六，天天都在折腾。啥时候又来这个新称谓呢？乱来就你乱带节奏。开走，兄弟们。这个是煤气阀，没错，就是煤气阀。兄弟们都说你个老六最近老是水视频。什么水视频？吊车都来了，还叫水视频呢？那做事总得有个过程的嘛，是不是？大家都直接想看结果啊！想看结果，但是老六也要花好长时间去搞这个过程。只是老六把这个过程分享出来，不挺好的吗？虽然说有一些东西确实是做得不好，翻车了，那不就像给兄弟们出反向教程一样吗？对不对？讲好听点，就是帮兄弟们再踩坑，让兄弟们不要再踩，是吧？其实兄弟们说老六这个负压缸又翻车了，其实哪里叫翻车？他早就搞好了，现在我们只是给他做升级、做改造，把已经发现的一些问题处理了，对不对？情商高的叫升级，情商不高的叫翻车。就像你一样，老是说翻车是吗？这水泵多大的？这么小的？就是小的就够了，4000流量。我们刚开始做的时候，你看老六3万的流量，3万流量的水泵都上了，还是搞不定。现在一个小东东就可以搞定了。我们也是第一次做这么高的鱼缸啊，而且还是负压的，有些东西要实验的，要验证的。兄弟们，老六就是用这几个配件把这个水泵接起来，然后这个就扭到缸里头，这个就是出水，这样子就完成了。先接线头。搞了半天，终于套好了。里面那么多线，没有一样，脚都麻了，脚都麻了。搞定一个，这个是最多线的。你要说这个简单，不是一样这么多线吗？少一根。我昨天看评论区那兄弟们说，这航空插头不是密封的。没错，我们搞回来的时候，它确实不是密封的。好了，又把它填了这个密封胶进去了。其实填这个作用不大，主要是那个母座没问题就得了。这工作本来就露在外面的。接着装第2个，这个头，你的头不在这里啊。我劝你少点中我，要不然评论区就抽死你。要不然再换回我们的小女主播。六哥。What？ 这个快多了，都不用包胶布。得了，插上去可以通水了。通水没得那么快的。稳了，最麻烦了，搞定了。兄弟们都说这个3.4不够安全了。哎，这东西看着虽然不安全，实际一点也不安全。不过我们也用的很少，基本上都不怎么用，无所谓啦。哎呀，不懂，还是搞了个5.4的回来，想到兄弟们不是说了就安全第一。哎，这回又得让兄弟们说西瓜高度这也没地方可挂，挂在你的避雷针上面。就那点哪里能承受我们的重量？我们的胶干的差不多了不？来，拿插头给我。我们第一次装的时候不懂得用这个东西，打那个胶一直在漏气，因为电线太多了。多亏兄弟们的意见呐，如果万一还得拆盖子，就不用再打胶了，拿回那个太阳能板就好。有吊机的时候你不上，搞了这2个插头，粉丝多了，倒水泵。咱们评论区的大神多啊！当老六发现了一个重要的问题，就是这个裂开的，要把它
切掉。切掉，重新补回，拿把一字刀就不是他们说的切掉，是切掉上面的节。切裂的那点就得了，你切上面的节干嘛？一字刀，一字螺丝刀。看一下裂到哪里了，裂得蛮大的哦。割掉一半，我还想做高一点的，割掉一半。还不得，差一点点，一个零这样。得了不？拿得出来吗？不得，拿不出来就往里推了。哇，这么厚，裂了。哪个粉丝想要的？老六裂开的亚克力，评论区有需要的吗？你这个也不够大呢，重新切一块，只能这样了，重新切一块。腿软没有？在上面。就这点高度，我们以前做工地的时候，一天爬到晚。你干嘛？拆缸？刚照着这个弧度来挑个模型出来，这样子不就跟着它的弧度走了吗？拆缸。兄弟们喜欢的抹茶拿铁。老六这尾巴长了，老六。看六哥自己溜自己，自己抓住个绳子溜自己。少过2斤得不得你？一天爬上爬下的，上辈子是猴子啊！哎呦，兄弟们还说以为我是属猴的，你们猜老六属什么的？合适哦。就是这个土钉不大哦。哎，我们要不贴个胶布的，贴胶布来干嘛？就不用清胶了。今天姚师傅搞的这一点，我清了半个钟，就这么干。我越来越讨厌打胶。你前面爱哦。来了，上才艺。老六什么都拿得出手，就打胶拿不出手。六哥这个技术，兄弟们不要学，没让你学。够了，中间不打，中间打来干嘛？空的，应该让姚二来售后的，就是按500的拿，这么快就死了？不马上撕啊？多完美！其实我就是在陆师傅那里学的。陆师傅，好彩当年没考上大学呢。对。完美，下一步装水泵先就差不多了，兄弟们。终于才明白，只要全力以赴就无所谓失败。搞完了吗？这个有点难搞，水泵装上去就 OK 了。来，兄弟们，接管就是这样子接的，看清楚了没有？其实也有好多粉丝照着老六的样子做了好多负压鱼缸，每天咱们收集一下，跟大家分享。可是这个水泵的线这么丑，这样吊住，还没搞好，还要再装一个指挥阀先。接完了，不错，稳嘛。看得出什么原理了没有？怎么接的了吗？就这样子了，全部。原来这么丑的线是收这里，我说这样吊住它不丑啊？你不能给它吊住啊！你是什么审美就给它吊住？拿绑带给我。绑一个蜘蛛侠的称号给你就行。蜘蛛六啊，又多一个外号了。六哥，你这个技术啊，不去人家大楼外面擦玻璃，这是屈才啊！擦玻璃乱来你！哎呀，这些线先连是这样子吧，看到时候再美化一下。定了，兄弟们，就等交干了。捂了一天，晒得更黑了，六哥。又更黑了。真的特别感谢评论区的兄弟们呐，提醒了老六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那个亚克力开裂的问题。现在老六已经解决好了，没有后顾之忧了。同时咱们的水泵啊、线啊什么的全部都已经接好了，就等交干。估计明天、后天就可以上水了，老六就可以马上还给兄弟们一个水清一亮的超高负压缸。还有兄弟们讲，给它取了个名字叫通天缸，给力吗，兄弟们？好。这个搞完了，咱们马上去整猛鱼缸，让他们可以同时上水，安装洗衣机，走起！